听一下久违的权衡中，这首歌也是大家在 comments 给我推荐的哈，但是恰巧我自己也听很多久违的东西，因为我觉得久违的东西是有深度有层次，讲的歌词已经是在北京或者说中国大陆的那种说唱圈子里头，已经可以把这个歌词发挥到极限了。他的这个歌词已经是属于在犯法和被禁的那条线的下头就那么一点点。也许他的这个比如说演艺圈的这条路，如果他这个歌词再写的稍微猛一点，他可能就会被封杀掉。但是久违这样的歌手是真正可以推动嘻哈文化，或者说对这个社会有一些改变的一个歌手。我一开始都害怕龙丹子或者说北京那群玩这种 real hip hop 的人不做歌了之后怎么办？难道我们大家都要像也不是说不好哈，就是大家都唱 trap， 大家都唱孟菲斯，耍帅嘛？那嘻哈的这个最原始的这个东西最纯粹的那个东西就没了。听一下吧。钱放在桌上我没拿，那百分比忒傻，举完手懒得回答，知道你听不了实话，下架我想办法再发。各位为了我兜不少圈子，天晴了雨还在下，逼着大家办绿卡，和平台讨价还价，一聊都是数学家，热门单曲我听了仨，嗓门还是挺大的，还是保持原计划，有我一口就得有你一口，非来我歌词里捡骂，你得在地上面捡牙，朋友从出生没少往死里做，打那儿起多活一天都算正的，忙着追潮流的规则，亚逼先让自己说的和做的一个配色，连上了网还得再翻到墙，心里的流氓越练越壮大。这句话说的太好了，心里面的流氓越来越壮，还需要翻到墙。唉，无奈呀。追潮流的规则，亚逼先让自己说的和做的一个配色，连上了网还得再翻到墙，心里的流氓越练越壮大，重量增肌，小重量塑形，赶上雾霾天再加速有氧，你看中国人上了一辈子当，既能够装孙子也能够当黄河被兑成鸡汤，我没脸为了谁多撒一个谎，告诉我哪个能放哪个不能放，实话说敢想我就敢唱，能一床能一房都累得够呛，等我弄着枪先弄一矿，再权衡着政治或者家庭，坦诚还是糊弄，我的权衡；稀释还是牺牲，一句话说过了，喝西北风，我的权衡；摇晃的天平，我的权衡；摇晃的前程，我的权衡，比我的生命更重。他说有些比你的生命要重。真的这种有点这种带叙事，也许是在跟你聊天的那种状态。他唱的这个歌词，就是我在我们成都 rapper 里头我是听不到的，敢做这样的 rap 的歌手也很少，我甚至说可以说没有，因为你要在B 站上面火，或者说你要在油管上面火，作为中文 hip hop， 可他这个 beat 也不够酷，腔调也不够酷，但是我就是久违的其中一个受众之一。我觉得这跟年纪没有关系，这个跟成长的生活环境，跟你了解的这个知识的广度，跟你喜欢的 hip hop 的这个风格，跟你喜欢歌词还是喜欢腔调还是喜欢旋律都有很大的关系。因为有一些给我推荐很多技术流上面的那个歌的朋友，我觉得也很年轻，我发现喜欢老歌的也有很多年轻的朋友，所以我觉得跟年纪没有关系。我觉得就跟这个歌词讲的这些深度，就久违，我就这样跟你说，他可能赚不了很多的钱，但他讲的每一句歌词都是真的，他只要开演出一定会有人去看，不是说大家就是要愤世嫉俗，而我是觉得有久违这样的歌手能唱出这样的东西，我会觉得这个社会其实是有希望的。稀释还是稀释，我的对我来说这首歌直接 a cappella 都可以，这个 beat 真的是可要可不要，因为歌词确实很震撼。10000个小时拿歌词换了点纸，直到我搂了眼合同才发现我不认字，防着公司防着律师，
防着敌人，防着词，传播爱还是艾滋。去夜店我都自己带杯子，防着鸡，防着妈咪，防会计，防兽医。防弹不如防弹逼，身边留几个装逼犯，以防万一。压榨完艺人，糊弄歌迷，这些记忆你买不起，找你们经理的经理。告诉他我换一次 flow， 他妈多收一比特币。各种阶级在斗争，到了也没法让所有人高兴。提醒你夜里边我不看灯，协调不了交通，别在路口横着。去买你的尊重，买你的平等，买一点平静。买条恐龙，活在埋好陷阱的系统中，噩梦和做梦一样疼。我的权衡，欠着债，在被窝里差点变态。见过爱来得快，去的也快，没导航转向了，靠歌词带着。整条街就这么一路牌子，要是给它碰歪了，你怪我吗？从小眼见哥哥们亲手盖的，要是我动手拆它，你赖我吗？说了不该说的，你害我吗？真的，这里面刚才讲了2件事情，一个是拆迁，一个是之前一些公司会强制一些艺人签合同，就像现在新说唱的很多歌手就面临着这个事情。之前被淘汰的那个马赫 Mood 不就遇到了吗？就是签到了比赛的一定的阶段的时候，合同就摆在你的面前，你要不要配合，你要不要做这个，你要不要跟大家一起分成你的比例是多少。哎呀，就是无奈呀。但是有人敢把这句话说出来了，我觉得心里舒服多了。久违就是这点牛逼，能够把这些歌词唱出来，能够组织起来放到一首歌里头，而唱了4到5个这样的社会事件，或者说现在正在进行中的一些事情，让大家都矛盾需要权衡的东西，这点就非常难得。一句话说过了，喝西北风，我在权衡；摇晃的天平，我在权衡；摇晃的前程，我在权衡，比我的生命更重。他说有些比你的生命要。看一下孟国栋久违的嗨，久违在油管的 MV 比较少哈，尤其是加了字幕的，然后有一些我看 B 站上头有一些韵脚检查的MV， 以后我看能不能授权一下从 B 站然后来做 reaction。 但这首歌就久违这个歌手也是大家在 comments给我推荐他，我个人也非常喜欢久违。孟国栋是阴三儿的成员之一，曾经我在 battle 时期的时候也听了很多不是他们在 battle 时期很活跃的时候听了很多孟国栋的 battle。 孟国栋自己的歌也是挺燥的，就是北京人那边喜欢用燥，就跟我们成都的那个 battle 的氛围和出歌的那种感觉啊，传递的思想是完全不一样的。大家再听一下。走劲儿逼劲儿，跟我这事儿逼事儿，没进门就听你们吵吵，妈了个逼我都没拿过闷儿。哎，感谢一下这个博主能够就是好像自己听出来的这个歌词，然后把它打上去了。大家有机会去提醒这个哥们儿更新一下，我把他的链接放在下头。踢你丫豆儿，来劲踢你丫豆儿，越没越位真管不着，踢中一回北京队得1分，愣上得再加一个更字儿，有劲儿也都没用的正地儿。谁家媳妇儿不是媳妇儿，非跟我抬杠那就没劲了，背后挨了一刀一不留神，真是爱得深恨得也深。说白了谁他妈我都不信，你们丫谁来我都不吝，不认教育我只认教养，不认流量我认识流氓，毕业证到了也没用上，老觉得美国欠我套房。这句话说的太真实了。瞎逼弄了会儿中文说唱，他们欠了不还，逼我动手抢，爱抄我的范儿，这些小鸡巴崽儿，你们丫到现在欠我一奖。哎，吃饱了撑的，大嘚儿支棱着，瞎逼弄，打出生就攥着一手柄。嗨，瞎逼弄，要没病我可以试试找病，我找病，不让我玩凶我跟你玩命，不让玩大熊全都别高兴。都他妈假逼假，跟我这 OK 孟国栋假逼叉，没想到在自己家，说实话倒成了人渣。操你们妈！操你们妈！今儿就操你们妈！被洗脑的孩子知道你们丫鸡巴永远朝下。成功有无数种方法，非选最无耻的方式。三里屯有那么多逼，你们丫看准了再吃。别玩美国人那一套，跟北京的不好使。从我这儿骗了个 verse， 那是我擦标纸。我说你不配当我的词，所以你他妈盼着我死。哎，真的，你就听听这个
在北京玩 hiphop 的这群 rapper 的那个状态和他想表达的东西，也许生活在北京那样的城市就是比生活在成都有更多的怨恨，但是现在所有的城市都变得像北京一样了，人也很多，大家的工作和生活压力都非常大。那如果我们唱 rap 还不能够唱很多的歌词，这个词不能唱，那个词要改，然后就嘻哈在很多地方也是没有交流的，大家都是听过阉割版的歌词，或者说英文的话，因为英文你发现有的时候我举个例子，前两天 Kanye West 在上海开演唱会，他居然也敢唱希特勒的那首歌，这个就是大家对这种文化的上面的这种忽视，就完全跟很多文化其实是脱节的。那是不是跟就这个歌词里头唱的就是因为新生代的这些喜欢 hiphop 的一些歌迷喜欢去捧一些根本没有什么营养的艺人，而一些真正玩 hiphop 的唱就是生活中发生这些东西的就没有任何的市场。比如 Kanye West 原来你看 College Dropout 的时候就很正常，而现在就变成是 cloud chasing， 而大家还要跟着他一起去玩他的这些所谓的 antic， 就是他想要搞一些八卦，他想说一些很出位的话，就已经有点脱离嘻哈的本质了。我个人本来也是 Kanye West 很大的一个听了很多很多年的一个歌迷，每首歌都是滚瓜烂熟，但就现在变得 Kanye West 的歌我没法听了，因为我对他这个人的一些做人做事的一些态度和准则产生了一些质疑。而我在嘻哈圈里头，因为我对北京的 rapper 也比较熟悉，我对嘻哈的龙丹子、久违他们传递的东西，对这个文化的推动是有最大的尊重的。花生育都没拦住我，不玩高兴这条命都不值，玩说唱心态没摆正，做音乐光吸毒可没用，记好了星星不杀星星，除了太阳宫我照样牛逼哄哄，他妈吃饱了撑的大嘚支棱着瞎逼弄，打出生就攥着一手柄，嗨瞎逼弄，要没病我可以试试找病。然后他们的这种 flow 我觉得是别的 rapper 模仿不来的。我们成都那群我们都刚刚才把普通话说得很溜，是在做那种洋气的腔调，这种风格就真的是比较少。我希望我们成都能够出一个比较注重歌词的，然后能够反映真实自己生活的这种 rapper。找病，我不让我玩凶，我跟你玩命，不让玩大熊，全都别高兴。小鸡巴崽儿，小鸡巴崽儿，操你的话，操你的脏辫，你也是来玩的，也是来玩的。我操你的范和你们家那一片，我操你的面，操你的身价，今天操你的眼儿，瞧你那逼样，鸡巴孩子这辈子明白不了，他们也是来玩的，也是来玩的。这个就实实在在的唱出了北方 hiphop 的那种状态，就是玩音乐就玩真实的，而不是玩最潮流的，是玩最真实的。